秀的新车。八月天，受苦天，河水江水瘦成线，这样下去怕是要干旱喽。奶奶，您又杞人忧天，说不定明天就下雨了呢。下雨好，下雨好，下点雨天气还会凉爽一点。哎，这是爸爸给我买的，还能有谁呀？你不是盼望已久了吗？哇，爸爸真好。谁在说我好呢？谢谢爸爸，我现在可以出去玩吗？好，注意安全。放心吧，我就在门口骑。跟你说什么来着？要注意安全。哎呦，小虫哥，你转来转去的，我头都晕了。我在想，怎样才能让你不摔跤？传感器，有了它，你就不会摔倒了。你把它装在车上，当前方有障碍时，它会自动减速。前方五米处有障碍，请绕行。小虫哥，这真是宝物，我现在就想出去玩。等你的伤好了再说，但是我建议你最好自己也多注意。知道了。哎，真啰嗦。小虫哥，我能骑新车去上学了吗？能。
笑笑，你小心点，这样很危险的。放心吧，我技术很精湛。笑笑，别玩了，你会摔下来的。没事儿。宝，您受伤了。嗨，小事儿。笑笑，你伤着没有啊？我没事儿，您看您的手都流血了，都怪我。笑笑，别担心，爸爸是大人，这点小伤很快就会好的。哦，我还有事要出去。这是笑笑真不听话，看你把爸爸的花草弄成什么样子了。奶奶，我……这是你爸爸最喜欢的花，马上就要开了。笑笑，你这是干什么嘛？我不想骑了，把车子收起来。你不是很喜欢这车子吗？可是因为我的鲁莽，爸爸才受伤的。这孩子倒是有心，爸爸也不会怪你的。今后我再也不骑了。笑笑，你把它收起来，不骑了，新鲜劲儿过了。哪是新鲜劲儿过了？你没看见家里让他弄得人仰马翻的？笑笑，又惹祸了吧？别说了，我再也不骑了。宽转弯，勿触棱，不能因噎废食啊。车子还得骑，只是今后一定要宽转弯，勿触棱。宽转弯，勿触棱，就是在转弯的时候要给自己一个足够的角度，以免速度过急碰到棱角而伤到自己。这样做除了避免使自己受伤和让家人担忧外，也不会把东西弄乱或弄坏，更不会伤害别人。宽转弯，勿触棱，宽转弯，勿触棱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来，我们把车子修好。好。笑笑，还安传感器吗？不用了，今后我一定会多注意安全，好让家人放心。笑笑，你骑车在这些木棍中穿过去，不许碰到小木棍，碰到一次重新再来。你这很像考试啊。正是，不加强你的训练，你骑出去还会受伤的。好吧。小蠢哥，快来帮忙！你这是干嘛？别问了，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
哎，宝宝，对不起，您的手还疼吗？啊，不疼啊。爸爸。奶奶，我上学去了。路上慢点骑，小心点儿。知道了，奶奶。小朋友们，宽转弯，勿触棱。我们做任何事情，动作都要细腻轻柔，尤其走路转弯时，一定要给自己一个足够的角度，以免速度过急碰到棱角伤到自己。你们记住了吗？小朋友们，再见。